Hello， 大家好，我是妮塔。那今天要跟你们分享的是我的行事历，主要是想要分享我平常都是怎么规划我的工作、规划我的时间，以及我写行事历的方式，所以会是一支很生活化的影片。有兴趣的人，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首先是这本行事历，我 po 在我的 Instagram 之后，就很多网友私讯我在哪里买的。那我是找虾皮代购买的，它是一个美国的牌子，那它有出非常多种的行事历的样式，我觉得都非常的好看。我选的是 No Bad Days 这一本，其实我本来是喜欢另外一本，上面写的是 I'm Busy， 我觉得买的那本感觉就是会很多工作，感觉明年会赚饱饱的感觉。但是我后来想了又想，觉得如果一整年都 I'm Busy 的话，好像是一个很刻苦的人生，所以我决定我还是选这个 No Bad Days 比较好，每一天都是美好的一天，不会有这种不好的日子，感觉明年会过得很开心。它是有一个这个绳子固定的，所以你平常收纳的时候不会整个散开来。然后它的外壳是这种硬质的，相对的它这一本的重量其实也比较重。打开之后呢，非常的可爱，这边可以塞一些重要的东西。他送了两页的贴纸，贴纸都很可爱，给你们看一下。但是我想这些贴纸我是大概永远都不会去动它吧。还有这个很可爱的密码，某些页数呢它的下面都有这些密码，那你去翻译出来它其实都是一些还蛮可爱的句子，所以我觉得这本是很有趣的行事历。更棒的是呢，它这一本是从2017，就是今年的8月就可以开始写了，都有这样子的标签，你可以快速的抵达那个月份。那这边是明年的每一个月份呢，都有不同的图案，给你们看一下。这个是今年8月，然后9月。大概就是这样，在它的官网呢是可以看到它里面的内容，就是这些花纹，所以呢你们也可以到它的官网去看。我现在就要分享里面的格式，那边分享我会边跟你们讲我平常就是规划时间的方法。我觉得我自己是一个还蛮自律的人，尤其你在做部落客这个行业的话，一定要很自律，没有人规定你什么时候该起床工作，什么时候可以休息，所有的时间都自己安排。听起来好像很好，可是如果你时间规划的不好的话呢，你就很容易所有的工作都挤在一起，延后时间交稿。因为其实厂商很多会规定你几月几号要交稿，然后自己排好你几号可以开始试用，你要试用多久，那几号你要完成初稿，如果要去拍照的话，哪个周末你有空可以去拍照，一切你都要自己规划好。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需要自律的工作，那行事历就非常的必备。因为我真的非常的金鱼脑，就很容易忘东忘西，我一定要赶快写下来。首先呢，每个月份会先有这个大的，会先把文章发文的日期都先排定好，影片也是排定好的日期之前，一定要有一个几号前我一定要完成。如果说10号我想要发某某影片，我不能说那我10号再拍，我10号再剪，我10号再就上。很多事情是你没有办法预计的，你可能10号那天临时生病了，发烧了，或者是有人约你10号出去玩，然后你很想去的时候呢，你是不是就可能需要抉择，你要舍弃这个邀约，还是你要让这个工作延宕呢？如果你常常这样子的话，很多工作你都会延宕，很多事情你都会延宕，那久而久之你的生活就会很习惯这样子拖着。所以呢，通常我10号要发布的东西呢，我会在前一个礼拜或是前5天的时候，就是我最后得完成的日期。所以呢，10号，例如说我写我要发行事历的影片，那我在3号的时候再写一次行事历影片，那我会用不同颜色的笔，就代表我3号以前我得完成这个行事历的影片。这样子呢，就可以确保我每一样我想要完成的工作呢，可以在我理想的日期顺利的完成。写行事历的时候呢，建议你们可以选择不同颜色的笔，像我这一支它是3色笔，平常带出门我就会带这支，因为它有3个颜色，也是我比较常使用的颜色，就很方便。预定排好的工作我就会用蓝色，需要完成草稿的日期我就会用紫色，那有跟朋友邀约或是什么约我就会用黑色。好朋友跟家人的生日我也都会写，我会不时的去看我的月历
这个月还有哪几天有什么重要的事情，有什么事情急着我去完成。那我很无聊，就是我吃了哪些大餐我也都会记在上面，因为我很享受吃东西这件事情，所以记把我那天吃了什么大餐写在这边，我会觉得很开心。翻过来之后呢，它会有两页这样笔记的地方，那这一页呢，我会写就是最近要完成的一些影片，就是你突然有什么灵感，我就会记在这边。这一页我就会写我这个月份的一些工作。再来就是周，每一周都会有这样子，每一个礼拜都会有这样子两页，就是我记一些小日记的地方。我写行事历这个习惯呢，是从我国二开始，至今已经超过大概十年了吧。我自己呢，学生的时候呢，开学的时候老师通常都会发一张整年度还是半学期的行事历表，上面所有的重要的事情，包括期中期末考啊，或者是运动会、园游会，暑假什么时候开始，什么时候结束，以及可能什么宿营活动啊、校外教学啊，反正就是所有学校的重大事情呢，我都会马上在开学拿到的时候就通通写进我的行事历的这个月历的地方。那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习惯。有时候你发的那张纸，很多人可能就看一看然后就丢掉了，可是呢，这样过一过日子，很长你比较久远的事情你就会忘记。不只要写起来，就是我平常呢，例如说现在是十月份，那我有空的时候我可能就会往11月、12月、1月稍微翻一下之后的几个月有没有什么大事情，或是谁生日，可能可以排班啊、排假啊之类的，就不用赶在很靠近的日期的时候一翻过来，怎么办？月初有什么什么活动？那我可能还没存到钱，或者是我考试还没准备好。说过我真的很不喜欢在很紧急的时候，然后遇到突发状况，这样子没有办法 handle 的时候，所有的事情都会有延宕或者是取消的可能。所以我希望可以尽早的提醒自己去完成。在读书的时候呢，我都会把例如说今天看了国文的讲义的第几课，然后数学写了评量的第几单元，或是几页到几页，你会觉得看那些累积的文字觉得很开心。当然你不能自己明明就没有读，然后写一大堆自己开心。一方面呢，你下一次又决定拿出数学讲义的时候呢，你可以很清楚的知道我上次评量写到哪里。一方面呢，看了也会觉得这个礼拜看了蛮多的书，有在照进度走。例如说三月底我们要考试了，那你可能三月呢或是二月底就开始准备考试，可以每天安排好哦。例如说一号我要读几课到几课，二号是数学几课到几课，我每天读了之后我就会在旁边打一个勾勾，这样也是一个非常在督促自己去完成工作的或者是功课的方法。像我自己就会觉得打勾很有成就感，如果我一排的工作然后一项一项的把它打勾，到了月中月底我看着打勾的事项越来越多，我就会觉得都有按照自己的进度走，然后很心安，很有成就感。所以我觉得你完成一样事情打勾是一件蛮重要的事情，就是好像给自己一个肯定的感觉。我每年都会定自己想要的目标，然后写下来，在年初的时候不时的我就会去看我完成了哪些，我哪些没有完成，那样提早完成的项目呢我都会打勾。那以上就是我写行事历跟规划一些生活的方式，希望对你们有一点点的小帮助。那喜欢这支影片记得帮我按个 like 或订阅我的频道，祝大家2018都可以像这个标语一样每天都过得很开心。我们下次影片见啦，拜拜。